主料，土豆两个，辅料，姜、葱、酱油一勺，盐一勺。今天刚买的土豆，去皮洗净，切片，洗净装盘。姜切末，葱切末，做锅烧油，烧热后放姜爆香，倒入土豆片翻炒。三分钟后放酱油，翻炒均匀，放盐，炒一分钟后放葱，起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